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，今天来到台北市忠孝东路四段223巷的红屋牛排馆忠孝店。这是一间历史已经很悠久的牛排馆。好，那旁边比较明显的地标就是联邦银行。好，那今天是台风天，但是其实雨下的不是那么的严重，风雨还好哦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试试看这一家的牛排馆的牛排，然后今天是吃商业午餐。好，那这边这个是他们的招牌红屋牛排。总共有三间分店，忠孝店、南京店跟民生店。好，那这里就写着红屋牛排忠孝店。好，那这边有写禁止携带宠物入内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就三位。三位。哎，有定吗？有有有。来，谢谢。哎，谢谢。贵姓？刚已经讲过定位了。哎，对。三位这边。三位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服务生都是年纪比较大的长辈。好，谢谢。多才多姿，凡走过绝对会来的，留下来的。啊，谢谢。啊，那全三间分店哪一间店是最原始的店啊？当然是这家。哦，这家、啊。这家的年都比大家的年龄都大的，就知道。哦，这样子。对啊。嗯，好，感谢，谢谢。快要走了。好，那我就照一下餐厅的全景，大概可以坐四五十个人了。好，那这样略略的照一下就好。那这个就是他们的菜单，写着红屋牛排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商业午餐的部分。那我就一排一排照，算是中等价位，中高啦。好，这样。好，那这个我看不懂。哎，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哎。那个菜，招待员，谢谢。啊，谢谢。谢谢您，谢谢。麻烦帮我加个面包。好，那这边还有日本和牛特餐。谢谢您，谢谢。好，这应该都算是比较高档的。好，那这应该是正餐的部分，就价钱再更高一些。那就按暂停键就可以仔细看到菜单。好，这样。那我尽量都拍清楚。好，那我想要点那个新，就鹅肝牛排。鸭肝牛排。鸭肝牛排。再牛肝牛排，那另外几分熟？推荐几分熟比较？不会是刚好，因为我们做铁板的。好，那五分熟。五分熟，好，谢谢您。谢谢。谢谢。欢迎你们，副总。好，请牛排几分熟呢？牛排七分熟，谢谢您。一个 F 这个。F 那个明虾加盐鳕鱼。好。还点个汤。有什么汤啊？有法式洋葱汤、海鲜浓汤、玉米浓汤、意式番茄、蔬菜牛肉清汤。洋葱、海鲜、玉米、意式番茄、玉米浓汤。那有牛肉清汤吗？那你呢？牛肉清汤好了。牛肉清汤好，谢谢。那我想要冰咖啡。你帮我，你要先来吗？先用完再来。用完再来。用完再来，等下再点就好了。等下再点啊、okay, 哦，谢谢，好。好好，那今天就带我老婆跟小朋友一起来这边吃很高档的牛排。然后这个是他们的蔬菜条，然后里面还有放冰块。我现在就吃吃看哦，这个说是沾千岛酱。好，罗大姐帮我看一下，这样是不是很正式的西餐呢？应该是啦。好，那这应该是白萝卜了哦。然后那个千岛酱就是一人一杯，这样还蛮卫生的哦，不错。好，刚有问服务生哦，他说这个白色的部分是洋地瓜。
哦，那冰镇过之后这样吃还蛮好吃的，所以口感有点像水梨。来，我们来了，谢谢，两边的奶油嘿。好，谢谢。啊，这个口感还不错。然后这就千岛酱，吃起来感觉还蛮浓郁的啊，不会很死甜。啊，这分数我觉得是90分，嗯，好吃。好，再来是面包，有大蒜面包，还有小餐包。然后它桌上有这个奶油酱，好，那现在磨磨看。啊，那磨好就是这样子啊，应该是很标准的西餐了、啊。嗯，很酥脆。嗯，好吃啊，就是类似这个大蒜面包，啊、哦，好吃。然后这个面包都很酥脆哦，有烤过，嗯，好吃。哦，烫的。哦、好像是刚从烤炉拿出来的一样，啊，很酥脆，哦，哦好烫，我、哦、可以听到这个声音哦，哦，喜欢吃面包的朋友听到这声音一定知道这个，嗯，那我们的面包很好吃，好，就一样再抹上这个，应该算是大蒜奶油酱哦，哦，吃起来很好吃，嗯嗯嗯，好吃。好，刚前面那个，刚我吃的前面那一片是大蒜面包了，后面这个是餐包。玉米汤哦，来玉米汤，来你的清汤哦。嗯，谢谢。汤我嘿。哎，谢谢。好，那上餐的节奏还蛮快的，但是不错，因为我们已经到下午了哦。那我从早上到现在都还没吃。所以肚子还蛮饿的、哦、感觉汤里面还料还蛮多的，看起来是有高丽菜、红萝卜、番茄这些。好、哦，现在喝喝看，嗯，好吃。啊、感觉就是那个牛排边边角角切出来的肉块，然后拿来熬汤，嗯，好吃。然后牛肉也很好吃，很软嫩。啊、肉蛮软嫩的，很好吃。然后汤头就是这个类似罗宋汤的味道。嗯。哦、汤头看起来很浓郁，但是喝起来很清爽。然后高丽菜炖煮的很柔软。好、哦，那我觉得分数是90分哦。好，很高档的牛排馆，哈哈哈。好吃。好、哦，一切都很好了，就是价钱稍微高一点，哈哈。不过这已经是商业午餐了，已经很便宜了。妹妹好不好喝？为什么不能拍你？好不好喝嘛？不要拍我了。你觉得好不好喝？先问你觉得好不好喝？好好喝。嗯。我直接拿着吃好了。这个是芹菜、黄瓜。嗯。好。啊、哦，冰镇过酱加着沾着千岛酱吃，感觉蛮不错的哦，很清爽。嗯，谢谢。好，那刚问过了，面包再续是不用费用的，然后很好吃，那就再续一次。小条，因为我以为是我的。好，总之这蔬菜棒很好吃啊。啊好、哦，那一切都很高档，那是我粗鲁的点，嗯。然后再重新点名一遍：洋地瓜、红萝卜跟这个黄瓜条，就是这个这里的蔬菜棒。
啊，那个灯光美，气氛佳，那这个很适合情人约会啊，家庭聚会都不错。啊，总之它就是在一个马路边，啊，那就是忠孝东路四段223巷。好，那这里是玉米浓汤，看起来就是有加玉米碎跟玉米，还有这个奶油炒面糊的成分嘛，哈，好，应该很好吃，好吃对不对？嗯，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是续了第二次的面包，啊，因为刚刚灯光比较暗啊，这次就很清楚，那这个就是大蒜面包 ，OK。嗯，好吃。我刚可能是吃到背面嘛，哦，嗯，好吃。哦，刚烤出来非常烫，好，哦，好吃。叫什么？鲜老酱和风酱，啊，青的。你调过吗？妹妹要加什么？一样青的，好吗？来，老板嘞。啊，我也千岛，谢谢。好。够吗？啊，这样 OK， 谢谢。谢谢您。哎，谢谢。哦，很久没有被叫老板，感觉不错。哦，里面就是有很多的材料，包括我之前老是会口误出现的这个葡萄干，哦，之前都会讲成萝卜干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那萝卜干跟一些其他的材料，葡萄干，我是说口误的部分会说成那个萝卜干。刚才你自己不会说萝卜干吗？我要拍你哦！不要。哦，当口误是有时候是没有办法的哦。哦，那里面就是还有一些这个杏仁片烤过的，很好吃。好像还有莲雾哎，哎，不是莲雾了，莲藕片。啊，莲藕片，里面还有一些中式的材料，应该是在地食材的西餐沙拉吧。啊，但是它这个碗有冰过的，然后生菜有冰蒸过，嗯，好吃。然后沙千岛酱的话就是很浓郁，然后不会很甜，然后搭配起来很好吃，然后我也觉得是90分。哦，但是现场就是这个一个家庭式的气氛，哦，然后很温馨这样子，嗯，好吃。然后沙拉里面都没有水，哎，有一点。好了，算还算是好吃的沙拉哦。啊，那刚口误我都更正了哦，所以没有口误。OK。牛排来啦！鸭肝牛排，谢谢。谢谢。嗯，谢谢。来，谢谢您。然后先拍我自己的，等一下还有酱哦。好，那我要黑胡椒酱。哎，谢谢。哦，感觉都寿司蛮浓郁的。啊，谢谢。给你摆虾子壳哈，谢谢。哦，海鲜的哦。看起来很好吃的感觉。那现在就吃吃看啊。据说这个鸭肝牛排是这边最好吃的牛排，啊，那我就尽量把这个画面全都拍到。这个 好像 很嫩，哦，可能没有办法切，先直接吃好了。那这个是鸭肝，
哦，味道很浓郁。然后牛排就是小小块的，因为是商业午餐。我先试试看原味的牛肉。很嫩。你看这个鸭肝不要切好，直接弄上来吃就好。然后这肉很嫩，然后肉非常的嫩。它肉真的很嫩，我可能需要别的工具来。就这么嫩，这样轻轻一咬就在口中化开，很嫩，很好吃，然后很有这个牛肉的肉汁在里面，很好吃，你看还会滴出来，虽然牛排的量感觉没有很多，因为商业午餐，但是真的很美味，不愧是这边的招牌，然后鸭肝也很滑嫩，这个特色可能就是滑口，很好吃，然后它的蘸酱不会很辣，就是还是可以吃出这个肉的原味，好吃。那这边牛排我真的觉得蛮好吃的，超好吃的，可以看到这个肉就是非常的嫩哦，贵的值得，好吃。轻轻一切就划开了，这样，非常棒。再一次，感觉好像就像是这个小孩子的皮肤一样那么软哦，错误形容好像果冻一样。好好吃哦，很美味。总之就是很嫩啊，很好吃。好，那我觉得分数是100分哦，那这次只能给满分了。主餐让我非常的满意，然后服务也很好，很棒。再次，这个牛排馆里面都会出现的一个地瓜，圆滚滚的，很烫，但是很好吃。刚那个牛排的让我印象太深刻了，那整个嘴巴都是那个牛肉的肉汁，这样子非常棒，很好吃。那地瓜也不错，很扎实的口感。我下次可能会点他那个完整的一份牛排的，就是晚上吃的。那牛肉真的很好吃。不愧是这个老字号的牛排馆，非常棒。那这个是我们家妹妹吃不下的，应该是明虾吧。吃吃看，感觉好像虾肉很扎实的感觉。是。谢谢。那主餐的水准都非常的高。虾子很好吃。你可以从画面上可以看出来，这个虾肉很紧实，很新鲜
绝对不会粘在壳上。好，很好吃。好，那再这个鱼肉也试试看。啊，海鲜类的感觉也非常的好。嗯。啊，鱼肉也很紧实，好吃。嗯。好不好吃？很好吃哦。我刚刚那个明明就不是吃不下。你是分给我的吃的吗？对。嗯，好，谢谢哈、哦。你回我心意，不分你吃。好，那这边有很多长酒，我觉得也蛮值得拍一下。好，那今天消费金额总共是2761三份。咖啡、红茶、奶茶、冰的、热的都有。好，那饮料是厚点的。冰奶茶、热的、热奶茶、热咖啡、热咖啡、热咖啡、热奶茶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咖啡部分就是厚点的。好，再来我是喜欢喝冰咖啡，那现在喝喝看。然后我比较喜欢喝黑咖啡，所以这个我不想搅散。嗯，很浓郁的黑咖啡。哦，它就是充满了这个大人的苦味，还有点烟草味，算好喝。但是就是像复餐之后的冰咖啡，就是味道稍微单调一点哦。好，还 OK 啦，就只是我说出我的感受，就咖啡的部分就还好。我觉得这个蛋糕切片比较适合斜斜的拿。他说这个叫做莱姆葡萄巧克力。好，现在就试试看。好，这样算还 OK 啦哦。差不多1000出头吧，就可以吃到这个牛排，然后还有沙拉，还有饮料，还有点心。这商业午餐这样算蛮超值的哦，就是牛排部分稍微小块一点啊。嗯。啊，它葡萄干有泡过莱姆酒，啊，好吃。然后还有浓浓的巧克力味，嗯，好吃。哦，不知不觉就几口就吃掉了。然后盘子有冰过，很好吃。哦，算是一个让你用餐觉得很舒适的餐厅。好吃。嗯，巧克力很香。然后那服务生都，服务生非常亲切。他不开心？开心啊！哦。好，那最后就是这一间店的名片，红屋牛排馆忠孝店，地址在台北市忠孝东路4段223巷9号。好，那今天这个才是实质意义上的这个父亲节大餐兼情人节大餐啊。那当然付钱的还是我自己啊。吃起来就是让人觉得很轻松愉快，然后餐厅气氛很休闲，然后服务非常的亲切哦，服务我觉得也是满分的，然后用餐的环境也很满分。就是价钱高一点点啊，但是可以接受。好，啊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总之，这间生意已经非常的好了。好，拜拜。